朋友们好啊，我是阿斌，现在正在骑行川藏北线。我现在是在甘孜县，这个地方叫做贡农乡，在这里。昨天的话就在这路边找了一大块平地，在这边露的营。因为昨天刮大逆风啊，也没有骑多远，所以骑的也是比较难受啊，所以在这边找了一块平地就露营了。今天的话就继续出发了，前往德格县。前往德格县的话，要翻越一座大山，叫做雀儿山。这里距雀儿山的话还有80-90公里吧，一路都是上坡，所以还要骑个2-3天吧。等下的话，我就把东西晒完以后，就收拾东西，继续出发了。在那边那个山头那里有个寺庙，叫做前密格隆寺。再过去一点的话，那边还有一个寺庙叫做甘孜县百利寺，距离这里的话大概3-4公里吧。趁晒装备之际，先吃个早餐。这是昨天晚上的剩饭剩菜。吃完早餐就收拾装备出发了。出发了，今天又是个好天气啊，蓝天白云的。这边的海拔3300多米，上坡的话还是有点喘的。今天这边最低温度-13度吧，还行吧，一点都不冷，还是比较暖和的。一墙的牛粪饼，牛粪是这边村民用来冬天取暖的方式之一吧。应该说，大部分都是用牛粪来取暖，毕竟这边没什么树嘛，所以呢，只能拿牛粪晒干，拿来做当柴火一样拿来取暖。这一路都有很多，不知道他们烧的时候会不会有臭味，是吧？后面如果有机会，我也来烧一下，试一下。这边的地势比阿坝州那边的地势还是要好一点的。阿坝州的那边都是高山峡谷，这边的话还有一点平地吧。像一个小型盆地吧。这边的村子也比较多。一大群乌鸦在那空中盘旋。现在来到了一个叫拉里村的地方，前面那里有个寺叫做农拉寺。从拉里村开始就开始爬陡坡了，大概有个17-8公里的陡上坡吧。爬到山顶的话，就是甘孜县的格萨尔机场了，建在山顶的机场。农拉寺还是挺漂亮的，建得挺秀气的，周围还建了很多小房子，后面就是雪山。
这个地方还可以吧，一大块平地。现在4点多钟了，不想走了。这个山还没爬完，还有4公里的上坡。这个风是真的大。前面再上去2公里的话，就到了那个格萨尔机场了。这个风太大了，跑不了了。一到下午，这个风就变得非常非常大，吹的还是逆风。哎，这里还可以吧，草地上。后面就是雪山，还不错。等下就到这块大道。这2天下午的风是真的大呀，全部吹的是逆风。今天晚上的话，就吃这个豌豆炒豆腐。放点盐。加点水煮一下。
再放点配料就可以了。可以了，吃饭。变成麻辣豆腐了。